欢迎收看今天的北美地方新闻，我是麦玉姐。新闻一开始，我们首先带您快速浏览的是北美各地的最新要点新闻。美出生失业救济金人数连五周减少，创19个月新低。美国劳工部今天表示，上周初次申领失业救济金人数连续第五周减少，创下19个月新低。截至10月30号的第一周，出生人数来到269,000人，低于预期，也是去年3月中爆发 COVID-19 疫情以来最低水准。去年初出生人数因为疫情暴增到数百万。美国航空业暴力频传，西南航空机师为口罩殴空服员。加州圣荷西警方指出，10月中旬在圣荷西一处旅馆，有西南航空的机师为了要不要戴口罩，与另一名机组成员起冲突，全案已交由圣克拉拉郡检察官办公室调查。疫情以来，航空界暴力频传，争执从天上到地上，从乘客打空服员到机组成员之间互殴。布里拜登呼吁增产 ，OPEC Plus 料维持现有产油计划。路透社引述消息人士报道，石油输出国家组织与结盟油国可能维持原本计划，将产油量提高每日40万桶，而不回应美国要求增加供应，好让油价降温的呼声。OPEC Plus 的消息人士曾表示，美国若有意协助全球加快经济复苏速度，自身就有充分能力来提高产油量。抢全球第一，默沙东新冠口服药获英国通过使用。英国今天成为全球第一个通过使用美国默沙东集团研发抗疫口服药的国家，这个药物可能对全球对抗 COVID-19 疫情带来重大改变。路透社报道，英国药物及保健产品管理局建议，这款口服药应该在患者确诊冠状病毒疾病症状出现5天之内尽快服用。中天中望整理报道。